参见县长。妖怪，哪有什么妖怪？对对，不要怕，那两个怪人肯定是被他们下了药，一直在泥蛹里面睡觉呢。哦、幽离四怪，大胆原来，永隆年间，幽离族四大杀手进京行刺圣后，被擒后。 关入长安县狱，却不翼而飞，原来是被你欲成大事，必早有图谋。当年为了抓捕幽离四怪，那可是调集了长安城所有的高手。如今，就靠你们这些不值一提的东西，等死吧！杀杀杀，把他们全杀了！是。 幽离四怪已经被我杀了两个，你们有什么好怕的？<寒>啊<寒> 我要你偿命！ 再帮你一回！ 我败了，但你也别想立功，因为陪剑之女得死。啊、不要！啊 西决，西决！卓郎将莫慌，他只是受了惊吓，应无大碍。